3年了，地里再種不出东西，我们全都要餓死。3年无雨，地裂草枯，谷种尽滅，身為首領卻束手無策。蒼天開開眼，我只求族人能活下去，懇求上賜。首領，這是哪兒？我不是從神壇上掉，是麥種？怎麼會有這麼多種子？這要是在部落夠好幾年。你，誰讓你進來的？這打扮，你就是今天約好來的主播吧？主播？何物？妝造都整整齊齊了，還磨蹭什麼？快點！家人們放心拍，咱這抗旱玉米2種，埋土裡不用天天澆，3個月穩結大棒子，1畝地多收200斤，庫存不多了，要的抓緊下手。你們也是部落的人啊？你說啥呢？不对，你們這跳的不是奇遇舞，腳步踏錯了，手臂要舉高敬天。看我的！這是什麼？怎麼亮的黃眼睛？這方方正正的亮石頭裡，怎麼還裝着人？還會說話？家人們，今天就播到這兒，明天同一時間咱們接着嘮，拜拜。你就是今天新來的助演吧？剛才跳的還像那麼回事兒。行了，12點收工，把這些用過的道具歸置，該扔的都扔了。你是說這些種子都要扔？对啊，這直播間大燈烤一上午，溫度高的能燜熟雞蛋，種子早失活了，種下去也長不出苗，留着純佔地方。這麼雲實飽滿的種子，比部落裡珍藏了3年的種糧還要好。這麼金貴的東西，他們竟然說扔就扔。那這些種子我可以拿走嗎？想要就拿去吧，反正也是要丟的垃圾。部落大旱3年，地裡寸草不生，存的種子早都滅了景，族人只能啃樹皮挖草根。要是把這些種子帶回去種出糧食，大家就有救了，族人有救了。今天這場直播賣爆了，單量比平日多了30%，咱不拖不欠，今天當場給大夥日結工錢。哇！工錢？那是何物？工錢就是你今天來幹活的報酬啊。要這個有啥用？這人說白了就是錢，有了錢能買吃的買穿的，市面上的東西大多都能買。把你收款碼調出來，我直接微信轉你。今天你這舞跳的夠有那味兒，給你多算200塊獎金。這方亮石頭裡頭能裝着錢，收款碼又是何物？我從未見過，也沒有此物。這姑娘怕不是折色扮演入戲脫身？這叫手機支付，就是線上把錢轉給你，跟給你現錢是一個道理。你不會連智能手機都沒用過吧？這東西既不能裹身御寒，也不能下鍋裹布，在部落裡連最差的碎獸皮都比不上。我不要工錢，能不能再多給我一些種子？這些種子比任何東西都金貴，若是肯多給我些，我可以再跳奇遇舞，再多做活計都無妨。我當是什麼大事兒？這些被燈烤過的本來就是要丟的，後頭倉庫還有一批臨期的陳種，你要是不嫌棄，都能拿走。恩人在上，受我一拜。您賜的這些種子是救我全族上下的性命。姐，這姑娘也太入戲了吧，張口全族閉口救命的，還真把自己當原始部落人了。她願意要就拿去吧，不過這種子割了小半年，從來沒發過芽，你要這沒用的東西做什麼？才不是沒用的。您看，種人還潤着呢，只要法子對，結出壯實的果實完全沒問題。況且我們部落就屬我最懂農種，這麼大顆粒的種子肯定能長出好收成。這姑娘倒不像是隨口瞎說，剛剛跳舞出挑，手腳利落，眼裡有勁兒，不如把人留下來，長期在店裡幫忙，倒是個好用的人手。既然你這麼有把握，那我考考你，要是答得可以，
你就留在这農資店長期上班，店裡的種子隨你挑。啥？什麼樣的種子都能隨便挑？太好了！要是有源源不斷的好種子，族人就再也不用挨餓，天天都能吃上飯了。这陈种芽率本就差，要是春播赶上倒春寒，怎麼保着它出全苗？這不難，先把種子攤在向陽的石板上曬2個日乎，逼出種皮裡的潮氣，再用溫泉水泡1個時辰，撈出來混着燒透的草木灰拌勻，埋在向陽的暖土窩子裡催芽，等露了白尖再播進地裡，曬種皮活性，溫水浸種催芽，草木灰拌種消毒，覆蓋物防寒保濕。這整套流程和我上個月死記硬背的玉米早吹育苗技術一模一樣。真遇上冷天，就在籠上鋪一層乾茂草，夜裡壓上薄土，好比給種子裹了層獸皮褥子，70%以上都能順利破土。我們部落春天下霜早，從沒出過岔子。這瓜年年種在同一塊地，長到半大就死苗爛根，應該怎麼辦？瓜是啥我不知道，不過種地本就不能年年種一樣的東西。一塊地今年種粟米，明年就得種豆子，後年再種瓜菜，地力才耗不光，病蟲也攒不下來。那就沒有其他法子了。真要是趕不及換地，就把燒透的瘦穀碾成細粉，混着柴灰埋進定植的坑裡。我們部落全靠這法子保收成。這你都知道？蟲長輪作，站根定植，我背了快1個月才記牢的知識點。部落裡就靠這點糧食活，每粒種子每寸地都得摸透性子，不然全族都要挨餓。種得多，摔得跟頭多，自然就懂了。行，答得比我之前請的兼職農技員還實在。從今天起，你就在我這農資店正式上班，平時幫着理貨，給來買種的農戶講講種植門道，1周1次直播，管吃管住。店裡的種子你隨便挑。當真？還能隨便挑種子？當真。以後你跟着小雲熟悉店裡的規矩和活兒，工錢1分不少你的。種子你要多少拿多少。多謝恩人，我一定好好幹。不過是跳了奇雨舞，就換回來這麼多良種。這裡不會就是傳說中的神仙居住的地方吧？老闆娘還給了盒飯，我從來沒有聞到過這麼香的東西。神仙之物，樣樣都稀奇難懂。天都黑了，部落晚上危機四伏，我得趕快回去。紋路竟然和我們族人祭祀神壇上的紋路極其相似。來人！快來人！首領他憑空出來了！快打碗水來，把這飯餵給族老。啊，這白花花的是什麼米？怎麼比咱們磨得最細的野谷粉還白還亮？還有肉香，這麼濃的油香，我進山打了3年獵，都沒聞過這麼香的肉。首領，你平安回來了。醒了，族老醒了，太好了，多虧了首領啊！是山神垂憐，庇佑我部落啊！世上竟有這般圓潤飽滿的籽，咱們的野谷種乾癟瘦小，和這個根本沒法比。摸上去滑溜溜、沉甸甸的，光是看着就知曉能長出許多吃食。活了大半輩子，我從未見過這麼金貴的良種，是神憐憫咱們嗎？聞着香香的，比山裡所有草籽都好聞。往年尋遍山野，也尋不到半顆飽滿籽實。首領這一趟到底去了哪裡？這些都是能救命的良種，咱們再也不用啃樹皮草根硬熬了。這是紅薯，種下去幾10天就能長出大顆紅薯，抗餓又高產，煮了能填肚子。幾10天就能長成？咱們山野野谷要耗上整季，哪有這般快的吃食？這是土豆，埋在土裡，底下能結出粗粗的塊根，頂餓放得住。塊根吃食，耐存放。若是往年有這東西，也不至於入冬就有人撐不住啊。這是神肥，撒在土裡，莊稼能長得更快更壯。連泥土都能滋養，這等好物，從前聽都沒聽過。前年大旱，山裡的草根樹皮都吃光了，
一半的老人孩子沒熬過去。那時候要是有這樣一把種子，好多族人都能活下來了。首領，這些神種你到底從哪兒弄來的？是不是神賜給咱們的？是啊，首領。那日你在神壇前憑空消失，又抱着滿包紫種突然出現，定是去到了神明居住的地方，对不对？先不說這個，阿嘎，你帶幾個人撿進地裡的碎石，把土塊捶碎捶鬆，其他人去砍些樹枝，圍個籬笆，別讓野獸踩了。今天先撒一小半菜籽試種，看看出苗怎麼樣。剩下的種子都收进陶罐裡封好，派人嚴加看管，半粒都不能糟蹋。放心吧，首領，我親自盯着。族老，就这么一小塊地撒下去，太可惜了。依我看，不如都收進陶罐，好好存着，慢慢繁育留種，子子孫孫才能越種越多。說的有理，這飽滿良種，我這輩子都未曾見過。若是一次性種盡，萬一出了差錯，那可怎麼辦啊？是啊，首領，太金貴了，隨便撒進土裡，萬一天乾下雨遭受害，豈不是白白糟蹋了神恩？我們窮怕了，餓怕了，手裡握着種子，心裡才踏實。真種下去，若是收不回來，全族就真的一點盼頭都沒了。大家聽我說，守着種子，絕對熬不過荒年。種子攥在手裡，永遠只是種子，填不了肚子，救不了命。只有種進土裡，生根長葉，結出菜糧，收下新的子實，咱們的種子才能越種越多，越擴越廣。如今族裡存糧徹底見底，樹皮草根都已啃盡，族中老人撐不住，孩童餓到無力啼哭，人人都在硬撐。我們耗不起，等不起。這批良種長勢極快，只需20天，我們就能收穫第一茬青菜蘿蔔。眼下最要緊的不是留種囤種，而是先填飽肚子，先讓族人活下来。首領，可若是尽數播種，這一季若是出了意外，我們連最後一點種子都沒了，往後該怎麼辦？放心，我已經找到了解決的辦法。首領，這些金貴的神種來得蹊蹺，是不是跟你那日在神石前憑空消失的事有關？那還用說，首領，你肯定是去到神仙住的地界了，不然天底下哪有這麼飽滿的良種？對啊對啊，首領你就別瞞着我們了，快給大夥說說。首領，那神山之上是不是遍地都長着吃食？咱們的娃是不是以後再也不用餓肚子了？你带2個手腳穩當的留在這兒，把剩下的菜籽按攏種完，守好菜畦。剩下的人跟我回山洞，今日我便將我的全部離奇遭遇原原本本講給你們聽。你說那神的房子是不是真的比咱們後山的山頭還高？管它高不高，能長出吃不完的糧食，能讓老人孩子吃飽，那就是咱們部落的福地。那日大旱熬到極致，我跪在神石前求山神賜活路，剛磕完一個頭，忽然腳下土石一鬆，整個人直直墜了下去。等再睜眼，我就來到了一個陌生的地方。天爺啊，憑空墜下去，那得多凶險！首領你能平安回來，真是山神保佑。那裡的屋子比咱們部落最高的山頭還高，一層疊着一層，都要插入雲裡面了。牆竟然是透明的，白日裡那光還能透進屋裡。每個房子頂上還有一個透明的圓球，不用點火，自己會亮起光。10堆篝火加起來，都比不上一間屋子的亮堂呢。比山頭還高的房子，人住在上面不會摔下來嗎？透明晶石能自己發光，那定是神仙住的地方，才會有這等神蹟。比篝火還亮，那夜裡是不是就不怕黑，不怕野獸了？那裡有跑着帶圓輪子的鐵殼獸，不用牛馬拉，自己就能跑，速度比俯衝的獵鷹還快。鐵殼獸肚子裡寬敞，能穩穩坐10幾個人，翻山越嶺都不晃。不可能，沒有牛馬，鐵殼套怎麼會自己跑？總不能是成精了吧？要是咱們有這鐵殼獸往後遷徙，打滅運糧，豈不是輕輕鬆鬆，再也不用靠腳走，靠肩扛了？這些你們可不要說出去，咱們10部落人少力弱，要是被鄰近的部落知道，他們一定會舉族來搶，到時候種子保不住，全族老幼都得死。今天妯倆說的，我絕對不會說出去，不然就讓我被雷劈死。我也不說，不然就讓我被野獸咬死。首領，你大清早獨自進山，我們放心不下。族老說了，神石事關重大，必須跟你一起去。去可以，但到了神壇，所有人退到3丈外站着，不許靠近半步。路上不管遇見誰，都只說去祈福，半句別的都不能提。
都聽首領安排。喲，今天湊這麼齊，浩浩蕩蕩往深山裡鑽，是挖到野糧了，還是偷偷藏了好東西？我们要去求山神庇佑，期盼他們讓我們今年多種些糧食，多收些糧種。祈福？就你們那塊破石頭，能祈出糧食來？別生事，現在種子最重要，鬥氣換不來族人的命。祈福要是能頂飯吃，老子天天跪在石頭上。我看你們啊，早晚得餓死在這山裡。就站在這兒，不許往前。首领，別過去，這是山神顯靈，借省領去神地取糧了，衝撞了神蹟，全族都要遭殃。真的能通神地？原来石领說的全是真的。我上次好像就是從這兒出來的。啊！小心！哎呀，壞了壞了！這都是下午直播要發的試種樣品，混了品種可怎麼分揀啊？這得弄到什麼時候去？大姐，你也太厲害了吧！手速比我們店裡老員工還快，分得分毫不差。從前部落秋收時節，各樣野谷、菜籽、草籽混在秸稈裡，我帶着族人蹲在曬谷場分揀，手一摸，鼻一嗅，就能分清品類。正好我們店這2天直播爆單，打包分揀缺人手，你能不能留下來幫一上午忙？管你一頓熱乎飽飯，完工還給你結100塊工錢。這個錢能換種子？當然能，想買多少買多少。你是生面孔，不用慌，就照着這個樣子，把種子裝進袋裡，封口，對準位置貼好單子就行，很簡單的。從前部落存糧少，種子金貴，分糧留種全靠人手掂量，每袋分量要匀，還要用炭條在獸皮袋上畫記號，分清留種、口糧、藥籽3類，比這繁瑣數倍。我的天，咱來了半個月了，還沒他剛來幹得快。可不是嘛，你看他貼單，連對齊都不用瞅，啪一下就貼正了，比機器還準。他到底是幹啥的啊？手這麼巧。大姐你真厲害，這是1上午的工錢，你點點。又可以挑選種子了。大妹子，上次你光靠手摸鼻子聞就把种子習性說得分毫不差，我就知道你是真懂種地的行家。我們店裡下午那場講種菜菜的場子，本來請了專門的農技老師，結果人臨時出了事，半路上來不了了，這馬上要開播了。你要是懂種菜，能給大家講2句，就臨時幫我們救個場，不管成不成，酬勞我都給你按3倍算。再找不到人，我们今天真要賠慘了。你隨便講點種地的經驗就行，不用照稿子念。3倍的錢就能換3倍的種子，回去就能多開2、3畝地，全族能多熬大半個荒月。就站這兒，等我喊開始你就講，不用盯着鏡頭看，手裡有啥就講啥，想說什麼都行，不用緊張。這鏡子怎麼還能把人生生裝進去？莫不是山神的眼？衝撞了可怎麼好？大妹子放開講，就按你平時種地的來，講好了酬勞3倍，完事兒種子你隨便挑。在部落，年輕後生剛學種地，啥都不會，學得又慢。我帶着他們天不亮就起，擦黑才回，手把手教他們辨土色，看日頭，掐着時辰澆水，教種地，我會。3、2、1，開播！開播！土捏成團，鬆開不散，就是水氣太重，買種子容易爛芽，不能急着下種，攤開晾2天再種最穩妥。土一捏就散，摸着發白不乾，就是地底下缺水。播種的時候籽要埋淺些，種完立刻澆透水，弄芽才頂得開硬土，一薄留不住水飛，就把枯草乾枝燒成灰撒進去，既能養地壯苗，還能驅走土裡啃種子的小蟲，省不少功夫。姐，漲了，在線人數直接破8000了，比往常同時段翻了3倍還多。評論怎麼說？沒翻車吧？翻什麼車呀？全是好評。這大姐哪兒找來的？全是接地氣的土辦法。
可比那些照着稿子念的专业讲师留课多了，数据直接涨疯了。这回可真是捡着宝了！这效果比预想的好10倍。趁热打铁，临时加开一场户外的。户外？去后院试验田？对，现场演示开荒翻土，播种齐鲁，就当给粉丝发福利了，酬劳再给他翻3倍。行，我马上改直播预告，再投点流量，肯定能再冲一波高峰。表层土偏干，得开前垄，种完浇变水才行。不对啊，之前沟通的不是简单比划2下就切回鏡頭講注意事項嗎？他怎麼真跑起地來了？這都快種完1籠了。壞了，他光幹活不說話，張老闆特意盯場，合作怕是要黃，哪有直播不解說的？觀眾早該跑光了。這人怎麼回事？我說了要演示加講解。在線人數翻3倍，訂單漲得比平時專場還猛，還在升，還在升。什麼？效果居然這麼好？你這手種地的本事真扎實，觀眾就愛看這個。對不起，我一幹起活就忘了說話，是不是搞砸了？沒搞砸，效果好得很，往後隨口念叨2句步驟就行。哎，我記住了，下次一定注意。這些達不到標準，待會兒倒去垃圾堆。等一下，這些廢種能不能都給我？這有啥不行？拿回去餵雞鴨正好。這些種子哪怕出芽率低些，撒到部落的荒地裡也能長出半籠，夠好幾個孩子撐過小荒月。拿來餵禽獸，簡直是糟蹋天賜的良種。我要找個地方將這些東西帶回部落才行。阿穗，快過來，老闆找你談合作。大姐，今天找你來是想請你做一場戶外種地直播。我包了1大片試驗田，剛上新一批農具，你只要在地裡正常幹活，演示工具怎麼用就行。我天天在部落領着部落族人找地開荒，手把手教他們怎麼用農具，怎麼開荒，農具攥在手裡就沒放下過。不過光悶頭幹不行，幹活的時候得隨口帶着講解，給觀眾講清用法和好處。大姐，你先演示給我看看。開壟要沉住手腕，鋤刃吃土半尺深，順着等高線走，壟溝直了才存得住水。比之前找的小心肉啥的擺拍專業多了。頂土用耙子要順着壟面掃，土塊敲碎了再撒種，出苗才齊整。這態度也比年輕人認真多了。點種每窩落3粒，深淺2指剛好，蓋土1指薄厚，苗頂得最快。這動作行啊！沒想到大姐你技術這麼老道，就這麼定了。到時候我給你3倍工資。3倍的工資？按照這裡說，那我就會有3倍的錢，可以買3倍的種子。大姐，你可太厲害了，剛嘗試直播就能領3倍工資了。說起來還要謝謝你，當初要不是你讓我來店裡幫工，我根本沒機會接觸這些。等下次提貨，我分出2袋麥種給你當謝禮，帶回家種也能多收點糧。你老家那麼多地都等着用，都收好，別跟我客氣。不過有個事兒得跟你說，你每次來去都沒個準信兒，店裡有急活都找不到人，實在不方便。我勸你先買個便宜的2手老人機，也就1、2包種子的價錢，能遠程傳話聯繫，找你就方便多了。什麼東西居然能千里傳聲？我帶你去吧。老闆，拿個最耐摔的2手老人機，再辦張電話卡，要最便宜的套餐就行。好嘞。你記着，點這個是給我打電話，點那個是給老闆打電話。啊，這麼小個東西，真能傳到幾十里外？那可不，全省都能打。反正都出來了，要不要順道去農具批發市場逛逛？東西齊全還實惠，比店裡拿貨便宜不少。這裡的東西要是拿回部落，一定能墾更多的地。姑娘是開荒種地用，這錳鋼鐵鋤挖硬地不捲刃，正常用10年都壞不了。真結實，真鋒利，比實質的好用太多了。
咱们就俩人，買这么多你怎么拿回去？別貪多，先用着再說。沒事兒，我有辦法拿，省得多跑一趟。小雲，你先回去吧，我在這邊有個親戚，我讓他幫我拿回去。首領，你可回來了！這趟去了快3天，我們都惦記着呢。帶了些鐵製農具，比石竹鋒利趁手，以後開荒築店能省不少力氣。太好使了，這鐵家伙就是厲害，開荒速度至少能翻2餐。族老，這是防水油布，雨季蓋在種子罐和糧堆上，再也不怕受潮發霉了。好東西啊！往年梅雨季一到，麥種總要霉掉小半，這下可解決了心頭大患。我的手機呢？我咋忽然跑這裡來了？我要回去，閉着眼睛就能隨時跑去那邊，感覺自己腦子裡面還有個大花的房子，不管碰到啥就能放進去，這是山神賜下的仙術啊！首領，能不能帶我也去那邊看看，開開眼界？是啊，首領，我也想去，我也想去。那我試試。好像帶不過去。看來我們去不了那邊，也幫不了首領了。大姐，你在哪兒？老闆臨時要開山地種植直播，車在路口等着，趕緊過去集合。好，我知道了，馬上就到。開荒注意點，別被人發現了。防水布晚上蓋糧堆，田3天澆1次水，別多澆爛了根。你放心去，部落裡有我們盯着，出不了亂子。是阿穗吧？就等你了，坐穩了啊！你就是阿穗吧？我是今天直播的演員小李。不過你這身行頭也太逼真了，比民俗館的道具服還地道，是特意做的表演服嗎？啥是道具？啥是表演服？你這衣服遠看着粗獷，細看做工還真扎實，跟真的獸皮似的。我這一身就便宜多了，網上批發的勞保服，這料子看着就結實。還有這帽子，布厚擋太陽，下暴雨也淋不透腦袋。這袖子最耐磨，樹枝石頭劃都劃不破，幹農活蹭到啥都不怕。這鞋更實用，鞋底厚扎不透，踩泥湯水都不滲，腳底下穩當得很，關鍵特別便宜，100塊能買5件，穿壞了直接扔都不心疼。居然這麼便宜，網上啥都有，款式多還划算，回頭我教你怎麼選。我也要整一身這樣的，穿上才更像這裡的人。你們可算來了，快點，直播快開始了。這衣服可真不錯，比獸皮還要好穿。你就是過來做演示的吧？我是項目負責人老王。今天流程主要是整地開籠、拌種、播種、牛漆歡護，展示一下我們農具的功能。看見那塊地沒？演示的時候要有真動作。對了，你邊幹邊講解行不行？最大可能留住直播觀看用戶。算了，看你也不像會說場面話的，你就老老實實把活做標準，動作拍清楚就行。講解，我們後期配音、配字幕。在部落天天教族人種地，這些我會。各部門準備就位。開籠順着等高線走，橫着擋水，雨水不會順着坡一溜到底，每寸土都能接住水。草木灰拌種，一是防地下蟲子啃種子，二是在表層鎖一層水汽，大旱天能多扛7天不蔫苗。種子埋2指深，夠得着抵擋。
上面只蓋一指薄土，苗頂得出来，不会悶死。出苗前压一遍表土，封死土缝，水汽能少蒸发一半。这大姐行啊，不仅活干得好，连讲解也这么给力。你实操也太扎实了，我照着直播间那些真种地的练了半年都没这效果，是不是从小跟着长辈练的？哪有特意练，就是瞎种，祖祖辈辈在旱地里熬，摸来摸去就攒下这些法子了。这哪是瞎种，都是实打實的一线經驗。對了，加個微信唄，以後互相交流。你這手機除了打電話啥都沒有啊，連微信都裝不了，也太復古了吧！剛買沒幾天就會接打電話，別的都不懂。沒事兒，我給你裝個短視頻 APP， 上面有好多新奇的東西。這咋還有老鼠人？喲，這陣子看你們精神頭足多了，咋的？有奇遇啊？能有啥好東西？就是開春雪化了，發現了點野樹根。野樹根？我可不信。我們部落的事兒，你們管得着嗎？再往前闖，別怪我們不客氣。哼！回去就稟報族老和首領，讓巡邏隊多盯緊這邊動靜。這陣子他們怎麼感覺這麼精神，好像有啥好事一樣？怎麼可能？就他們部落老的老，少的少，當家的還是個女的，能有啥好事？他們部落也是命硬，連年大旱種的糧少，餓死的人反倒沒咱們多，真是邪門。命硬啥呀？你他們族老喘口氣都費勁，還天天耗着糧食。前陣子我可聽說，這存糧全拿去給族老換草藥了。為了個快死的人，害得全族餓肚子，那不拖累活人嗎？總共就幾十號人，一半是走不動道的老人，能扛鋤頭幹活的青壯沒幾個，就這點人手，早晚得滅族，可不是嗎？剛才我瞅着他們撿着幾根野蘇根都樂半天，真是窮瘋了。再說了，當家的是個丫頭片子，能有啥本事？這叫勞保手套，戴在手上握鋤頭不磨泡，比纏獸皮管用多了。這麼軟還這麼結實，比獸皮手套輕便多了。這衣裳比獸皮輕還透氣，幹起活來不悶汗，髒了洗洗就能穿，直接往頭上套就行。這布咋這麼細滑？比製了半個月的鹿皮還軟和，這麼輕還扯不爛，比硬邦邦的獸皮省勁多了。髒了洗洗就能穿，以後不用天天守着獸皮揉半天了。這叫西瓜，解暑解渴的。甜，太甜了，從來沒吃過這麼甜的東西。不好，山風起來了，西邊育苗的草棚要被吹倒了。翻那塊大石頭，壓東南角，風最大。大姐，後天有倆活你選，分揀零活，一天穩拿120。直播間推廣種子教師面試選上有1000，選不上兩邊都耽誤。我去面試直播間講師，這次主要是直播什麼內容？你先跟我說說，我好提前準備。別擔心，你就有啥說啥。就是要懂一些種地技巧，這些你隨意發揮，主要是要有直播效果。我給你一些直播話術，你自己平時記一記。對了，大姐。你平時也在手機上學學認字唄，總不認字，好多種地的資料都看不了，不方便。字就是他們用來交流的符號吧？認字，學會了就能在那兒認識更多東西，把東西都帶回部落該有多好。大姐，到時候我帶你去，別遲到啊。哎，好。看見沒？競爭對手有7、8個，都是幹了好幾年的老技術員。今天主考的張主任是老專家，要求可高了，你別緊張，按之前直播狀態發揮就行。先做個自我介紹吧。知道種植技巧嗎？會直播，會表演嗎？各位老師好，我叫阿穗，有過2場直播經驗。
我知道一些種植方法，这些法子都是族里祖祖輩輩傳下來的。我跟着老蒙學了10幾年，一直在山裡種旱地。現在都講究科學，那土辦法早就淘汰了。行了，多餘的話不用說了，就按你自己的辦法講講山地抗旱保苗吧。你可以簡單表演一下，開始吧。家人們下午好，今天咱不聊虛的，就講山地種糧怎麼抗旱保收，全是幹了10幾年的實招，一聽就會，一用就靈。頭一招，深耕破板節。家人們看我手上這鋤頭，順着等高線走，一鋤扎下去半尺深，把底下硬邦邦的死土層破開。家裡有坡地的家人們，公屏扣個1，我看看是不是年年翻土淺出苗稀。第二招，草木灰拌種，咱就用家裡燒火剩下的草木灰裹匀了再下地，大旱天能多扛7天不蔫苗。覺得有用的家人們，幫主播點個免費的關注，後面還有更多乾貨哦。好，太厲害了，無實物都能演得跟真在地裡幹活一樣，講解又接地氣又抓得住人，比那些只會念稿子的主播強100倍。我決定聘你當咱們基地推廣產品的專屬直播講師，底薪3000加提成，你看行不行？到時候我讓人聯繫你，先去培訓。沒問題，大姐你可真厲害，我這會兒還有事兒，先走了。小雲，你家那邊風大嗎？我家那草棚四處漏風，山風一刮，呼呼往裡灌，差點把我種的苗都吹死了。買加厚防風棚布，圍着棚子4周釘牢，再配幾根防風繩加地釘拉緊，多大的山風都灌不進去。有了這東西，雨季再也不怕沒糧了，真是解決了大問題。這糧食真好啊！明天我跟着神山那邊的人去山下做2天直播培訓，那邊人多眼雜，不方便頻繁往返，吃處都安排妥當了，你們不用惦記。你放心去，家裡有我們盯着，出不了亂子。還有件事，要是鄰部落的人問起我的去向，就說我進深山尋新水源和野糧了，別多透露實情。明白，嘴都嚴着呢，半字都不會往外說。你們這2天打聽打聽，現在部落之間換東西主要在哪一片？我想想，咱們做點什麼自力更生。這主意好，我今天就帶人去。別煮了，我去那邊帶點現成的晚飯回來，大家也嘗嘗鮮。那可太好了，都聽首領的。來點啥？羊肉串、烤面筋，還有烤土豆、烤茄子，剛上爐的，熱乎香着呢。這架上用火烤的是什麼？這是羊肉串，鮮羊肉切了串成串，炭火一烤，撒上孜然辣椒，香得咬舌頭。素的也有，便宜還頂飽。那這肉串怎麼賣呀？肉串1塊錢一串，素的5毛。姑娘要幾串？給我20串肉的，10串素的，都打包起來帶走。好嘞，稍等2分鐘，馬上就好。首領，你怎麼帶回這麼多肉食？這才剛出去一會兒啊！這是城裡烤好的肉串，叫燒烤，有辣的有不辣的，大家分着嘗嘗鮮。這肉也太鮮嫩了，比咱們柴火燻烤的野獸肉好吃太多。好燙嘴，這紅色粉末是什麼？嘴裡像燒起一團烈火。這東西太神奇了，吃完渾身都暖烘烘的。若無首領，我們一輩子都嘗不到這種吃食。又麻又辣，怪得很，可肉是真香啊！首領，你這去神地也太快了，眼一閉一睜就到了，東西還能憑空拿回來，真是山神賜的本事啊！等明天我再去趟農資市場，多備些糧種和小農具回來，咱們開荒的速度還能再快些。有阿穗在，咱們部落的日子真是越来越有盼头了。是啊，要沒有首領，我們早死了，以後再也不會餓肚子了。當初咱們部落人單勢薄，被大部落擠兌的沒處去，才選了這麼個山坳落腳。那時候都嫌離水源遠，出山不方便，
都觉得熬不了几年就得散。现在反倒省心了，咱们开荒、种粮、进出物資，都藏在这山坳里，林部落想探听都摸不着路。老辈人没說錯，偏僻有偏僻的好，安穩比什麼都強。先把地開出來，糧礦滿，比啥都實在。咱們這是專門做旱作種植試驗的園區，也是全市的農技直播推廣示範點。直播培訓期間都住這兒，免費，給你安排了單間。這麼好的屋子，居然免費住！項目全包，吃住都不用你花錢。你先歇着，12點樓下喊你去食堂。各位老師，開飯了！食堂在1樓後院，自助工作餐，吃多少拿多少，別浪費啊！要是這些吃食都往部落裡面拿，該有多好啊！大姐，你也來培訓啊？你看那邊，白頭髮戴眼鏡的那個，就是李教授，知名農業專家，出過好幾本種植專著，業內人人都敬佩，這次專門來基地做指導的。原來這就是大專家，要是能找機會向他請教些高產種植的法子，帶回部落，肯定能多打好多糧。那些人圍在門口幹什麼？怎麼都往前擠，還大聲喊名字？都是李教授的種植戶粉絲唄，專門追着過來取經的。知道李教授來基地介紹新研發的麥種，一大早就守在門口了。粉絲是什麼高產古種嗎？追着人跑能拿到種子？你說啥？沒什麼，就是覺得人好多。姑娘力氣真大，比我雇的倆臨時工都頂用。你今天有空就留在現場組幫忙搭把手，給你發工錢，咋樣？行，沒問題，我力氣大，啥活都能幹。好樣的，那下午就辛苦你搭把手，遞工具，搬物料。還是李教授厲害，一個旱作專利就上百萬，手裡的項目機費更是上千萬，搞成一個優良品種，夠千千萬萬農戶吃好幾年。可不是嘛，人家動動筆桿子就頂咱們直播一輩子，上百萬能買幾十萬斤種子，撒下去能開出上萬畝良田，全部落幾十號人，幾輩子都吃不完。我要是也能這樣就好了。等下主持人開場後，你接過來，主打推咱這款最新的耐旱麥種，耕作技巧少提，重點講品種優勢，多跟直播間互動，留客逼單節奏帶起來。李教授後面過來壓整，你正常發揮就行。聽說今天李教授會親自過來。可不是嘛，我趕了20里山路過來，就為了聽李教授一句準話。等下可得好好拍下來，回去給村裡大夥都看看。新一批麥種推廣大會正式開始。家人們上午好，剛進直播間的家人扣個1，我看看多少朋友是衝着咱山地專用的耐旱麥種來的。今天咱就在山地實景直播，實打實給大夥兒帶這款能抗旱的高產麥種。有沒有家裡是坡地旱地，年年出苗稀，產量上不去的家人？有的公屏扣個有。大夥兒看清楚，咱這種子粒粒飽滿，沒有癟殼碎粒，出芽率倒底95%。普通麥種大旱天出芽60%就算不錯，咱這個扎根深，能吃到底下的濕土，連旱20天都能出全苗。再看產量。同等快，同等水腐，咱這款1畝地最少多打200斤，而且乾矮，韌性強，抗倒伏，山風再大也吹不折，收的時候省老事兒了。問價格的家人別着急，平時農資店賣50塊錢一袋，今天咱山地直播專屬福利，39塊錢一袋，拍3袋再送1袋專用半種劑，防蟲又鎖屎，拿到手直接就能種。來。運營小哥準備好庫存，咱就上200袋，給現場農戶也留一部分。3秒鐘上鏈接，3、2、1，小黃車1號鏈接，家人們拼手速的時候到了。這姑娘講得透亮啊，幾句話就把優劣說清了。
比咱去農資店聽老闆瞎忽悠明白多了。可不是嘛，價格也實在，我都想跟着下一單了。李教授來了，等下答疑環節，你站教授旁邊，配合做动作示範就行，不用多說话，把控好动作分寸就成。行，我听安排。刚才我在後台看了會兒直播，這姑娘講的特別老道。不過我想考考你，這深波淺曝土，深淺到底怎麼拿捏才最準？底小足就2指深，底小差再加半指，覆土一律1指厚，厚了苗頂不動，薄了晾種子。沙土地多蓋半指，粘土地少蓋半指，不能一概而論。我種了30年地，草木灰半種也試過，該爛種還是爛種，我看就是些糊弄人的土辦法。還有你吹的那麥種，吹的抗旱又增產，真有這麼神？還要農科院幹啥？大叔，你拌種是不是用的剛燒出來的熱灰？是不是灰多種子少，裹得太厚悶壞了芽？草木灰要晾透了用，3斤灰拌10斤種，薄薄裹一層才管用。熱灰燒芽，厚灰闷種，當然容易爛。至於麥種耐不耐旱，挖開根一看就知道。普通麥種根扎3寸深，這款能扎到半尺，底下濕土夠得着，自然抗旱。說的一點沒錯，這款麥種正是我們農科院剛推廣的耐旱品種，根系發達就是核心優勢。還是專家說的對，是我見識少了。我正找你呢，昨天那場直播爆單了，下單量比往常翻了2倍，領導特意批了現金獎金給你。這麼多錢，又可以給部落買東西了。這都是你應得的。對了，你也算咱們項目臨時聘請的人，能享內部福利。什麼福利呀？想用現金換麥種谷種的話，按成本價給你算，比外面農資店便宜3成。好多來講課的老師都換了帶回家種。那可太好了，這些獎金全換成高產谷種，能換多少？能換很多東西。走，我帶你進倉庫。能兌換這麼多，那邊的農具都是贈品。謝謝。客氣啥？以後有直播還得找你撐場面呢。等會兒我叫倆人把麥種給你送過去。謝謝。不對勁，空間居然變大了，比之前寬了近1倍。剩下的空地還能裝好多東西。這麼多種子撒下去，等秋收的時候，全族老少吃上3年都夠了。首領回來了，快來看啊！首領回來了。哥往年咱們就是找2年也找不到這麼多的種子，首領你幾天就找到了。這麼飽滿的種子，我長這麼大都沒見過。選山線旁的緩坡地，埋腐爛野果當底肥，引山澗清水澆灌，別落了根。等麥子成熟磨成粉，就能替代樹皮當主食。我記住了，這就帶人去種地，一粒種子都不浪費。這拐杖分量輕，拄着穩。您走山路、踩石坡都穩當。熟炒麵溫水一沖就能吃，給您補力氣。這麼金貴的東西，得多少獸皮獵物才能換到？太破費了。您別問代價，安心用就好。總靠我一趟趟往神地跑，不是長久之計。萬一出了岔子，全族都得斷活路。得有咱們自己的營生。我也想過，可咱們有的東西別家也有，換不來多少吃食。鐵器、良種半分都不能漏，太扎眼，容易招來強族覬覦，反倒惹滅頂的禍事。我們可以做工具，和別人換東西。要說做物件，我們打的石器木器可全是老樣子，想做比別家趁手的難。你照着這個弧度和刃口改，用硬石打制，配上實木柄，能不能做出來？這形式也太巧了，刃口薄，入土深，球身弧度剛好兜住土，比咱現在的笨石鋤省力1半都不止。連翻土的木迷，照着這受力路子改，開荒速度都能快1大截。真鐵器太扎眼，絕不能拿出去露白，免得招來強族搶奪，反倒惹滅頂禍事。咱們就照這形制做改良石農具，刃口磨锋利，柄做的合手省力。咱們就定3樣主打交换品：改良石鋤、省力木内、密边梁框、
全是石头、木頭、草編的尋常物件，半分不扎眼，實用性卻比別家好用一截，不愁沒人願意換。這主意好，靠手藝吃飯踏實，我肯定把形制摸透，做出最好的食農具。交換先從附近山坳的定期護士試水，先換獸皮、草藥、食料和可食用的塊根種子，把口糧和物料補起來。等手藝熟了，再往更遠的大部落集市拓展。真能靠手藝穩穩換吃食，那以後再也不用怕旱年鬧饥荒了。阿嘎一個人趕工太慢，人手不夠，你帶2個手腳麻利的青壯過來打下手，跟着學志氣的手藝。好，這新石鋤也太好用了，整片荒坡翻土速度比之前快3倍，硬土一土就翻開。我這木妹更厲害，再乾硬的土瓷都能扎進去，開荒省力太多。咱們總算有趁手家伙，今年能種大片麥田活下去。方才我看見林子裡藏着2道黑影，一直盯着咱們新開的坡地，瞧見咱們開荒就鑽回山裡了，多半是林族探子。方才林部探子来過，往後对外只說挖掘野生塊根、麥種、鐵器，半個字不許向外透露。上回見你對於旱地種植說得很好，張老板又給我推薦你，想來你是個經驗豐富的。下周全市農技交流會，你上台完成完整抗旱種植報告，和全市農技專家同台比拼。我沒有書本理論支撐，所有種植法子都是大荒部落熬乾旱摸索出來的，專家會不會覺得我不專業？農戶只認實打實的種地本事，這些觀眾提問全部能當成你的報告案例，你完全穩得住。時代抗旱麥種，這獎勵我必須拿到，不管多難，這場比拼我一定要拿第1名，無論付出多少努力，都要拿下這場比拼第1名。接下來有請選手阿穗上台分享山地抗旱種植經驗。這法子看着簡單，咱們荒地正好能用。你的全套種植手段沒有任何文獻支撐，憑什麼判定具備實際種植價值？就是，你憑什麼證明？這些全部來從我家老人之前因為連年大旱得出的寶貴經驗。也是他們一代代人拿性命試出來的活命活路。幾日不見，你們憑空多出大片開墾坡地，莫非尋到大片野生可食用糧穀？不過是挖些塊根勉強充飢，哪有什麼糧穀？本次實操比拼第1名阿穗。這10袋頂級抗旱麥種是屬於你的獎勵。他這套種植法子來歷不明，實在讓人放不下心。但其實他的法子還挺好用的感覺。拿到2種是好事，可山林裡還有林族探子整日蹲守，部落有麥種的秘密，隨時都會被他們拆穿。先挨個檢查封口，灑漏一粒都是糟蹋活命糧。1、2， 10袋抗旱麥種收齊，加厚地膜，灑水壺也碼放妥當。頻繁往返2界太過反常，必須卡死出勤時間，千萬不能讓人察覺異樣。這比野谷粒飽滿好多！別亂碰，這是全族的活命根，碰壞了可不行。這麼多飽滿麥種，都別亂碰。麥種是活命根本，割壞胚芽就出不了苗了。阿牛，你帶所有人開鑿單獨的儲糧山洞，再搭分層木架，底層鋪3寸乾草隔巢，新舊麥種分開擺，最上層蓋乾燥獸皮，擋住潮氣，防鼠蟲啃咬。你放心，我這就點8個青壯動手，天黑之前就把山洞鑿出來。你还有你，放開我！我
们沒偷東西！人臧病禍還敢嘴硬，竟敢偷我們全族活命的麥種，直接動手教訓！住手！萬萬不可動手！一旦打起來，2個部落結了仇，所有人都要遭殃。就這麼放了？他們偷的可是咱們的救命糧！就是，扣下他們當人質，讓他們部落拿獸皮來換。我們部落已經斷糧半個月，老人孩子都快餓死了。我偷麥種實屬無奈。你們活不下去，就能搶我們的？我們辛苦開荒種出來的活命糧，就該白白被你們搶走！哼，偷了東西還硬氣，關他2天！要我說，就該關他2天，餓上幾頓長長記性。別衝動，先聽聽阿穗怎麼說。麥子是全族開荒勞作換的活命根基，私自偷竊肯定不行。但我給你們一條互通有無的活路。活路？什麼活路？山坳定期有護士，你們拿獸皮草藥來，就能換食鋤、糧筐，靠自己換吃食，總比偷搶來的光明正大。你說的是真的？真的允許我們去護士？只要守規矩，絕不偷搶，我們隨時歡迎。就這麼放他走了？帶人來搶，萬一他們回去帶人來搶怎麼辦？他要是想搶，就不會接乾糧了。給條活路，比結仇划算。阿穗姐，在線人數破5萬了，比上次直播翻了3倍。別分心，盯着鏡頭，別讓地魔出框。壞了！大批網友質疑你擺拍作假，帶節奏的人越來越多，發官方聲明，立刻發官方聲明澄清。要不咱們先下播避避風頭，等輿論壓下去再開播。聲明沒用，越解釋越像心虛。明天去城郊那片乾裂荒山，開無剪輯全程直播，實地開荒播種，用真東西堵住所有質疑的聲音。對啊，實景種地最有說服力。我這就聯繫場地和拍攝團隊，明天清晨就出發。你看，南邊3個省的經銷商都發了意向，有要訂10萬斤麥種的，全國多家農資經銷商全部想要引進李教授主推的抗旱麥種，尋求長期深度合作。我們這邊需要你長期做直播。長期合作，酬勞怎麼算？只要你點頭，所有提成全部折算成糧種，數量只多不少，絕對虧不了你。提成換成麥種，能多開30畝荒地。就算遇上大旱，也能保住全族口糧。合作我可以考慮，但得先回去安排好家裡的事，3天內給你答復。行，我隨時等你消息。合作條件都好商量。這地乾的跟深山荒坡一模一樣，換我們種，連苗都出不來，普通人根本種不出糧。家人們，你們看，老師這手法多實在，一下是一下，半點擺拍都沒有。之前那些抹黑的話全是瞎說。你們看，黑粉都閉麥了，評論區全是誇老師種地厲害的。姑娘，你這半灰的比例是多少？我們山地也能用不？10斤土配半斤草木灰，旱地都能用，還能防蟲。20天巡迴授課，一共5個山區縣城，吃住專車當地都安排好，不用你操心。酬勞全部折算成各類高產麥種，收益十分豐厚。20天，要走這麼久？5個縣從南到北走一遍，每縣待3天，時間剛好。錯過這次，可就難有機會了。20天，麥苗剛到分泌期，看管族人澆水除草沒問題。石器工坊有老石匠盯着，產量也穩。密編糧筐，裝糧不灑漏，換2塊獸皮就行。今天生意真好，石球都快換光了。此前族人偷麥種，是我管教不周，這張獸皮當作賠禮。往後咱們穩定互通物資交易，我定管好族人，絕不再生事。首領有心了，只要守規矩，咱們長期做買賣都沒問題。8碗、9碗、10碗，又滿10碗了。這次換回來的塊根子數量真不少，要是能種活，咱們又多一條活路。這些塊根耐旱性應該不差，我想單獨劃出一塊試驗田，專門試種，看看能不能穩定產出。那要不要現在就去平整土地？不急，先曬2天種子催芽，選山背風的半坡試種，出芽率穩了再擴種，穩妥些。
合同寫死，20天跑5處旱區縣城，所有酬勞只折算各類高產麥種，1分現金不發放。他家業內口碑最好，折算的都是1級良種，比店裡零售的品質還好。20天周期太長，我老家等着我照应，實在放心不下。你別發愁，老闆已經通知我了，薪資分毫不會克扣，店裡雜事我替你兜底，真的辛苦你了。每個山區旱情差別太大，我怕講課內容適配不上當地土地，白跑一趟。我熬2碗，分好類別，每縣土壤、降水、往年減產數據全標注清楚了，你現場直接調整內容就行。宣講配套的地膜、半種草木灰全部無限供應，不用你額外花錢採購。這裡的土質、降雨和部落山谷幾乎一模一樣，剛好可以是深耕增肥的新法子，有效就能直接用在部落麥田。那我多囤一批物資，一部分下鄉當教學樣品，剩下收進空間帶回部落改良耕地。全部採購額度都計入宣講補貼，不用你自掏腰包。感謝你。首領，你快過來看看，野生快跟全生蟲了，叶子都被咬碎了。你再看隔壁拌過草木灰的麥子，干干淨淨，半點病蟲都沒有。壞了壞了，我撒多了，會不會燒苗啊？別急，澆點水就沒事。撒灰手腕要放平，薄一層就行。明明同一塊坡地，長勢差距居然這麼大，原來草木灰還有這用處。草木灰防蟲是祖輩旱地裡摸索的法子，只是從來沒人系統教過所有人，好多年輕人都不知道。今天我完整教大家燒灰、拌土、撒施整套流程，往後再也不用眼睜睜看着莊稼被蟲子毀了。林族捎來急信，西邊大型強悍部落聽說山坳能換好用的石器，近期就要派人過來探查。他們人多勢眾，上次還搶空了山那邊的小部落，極不好惹。他們人那么多，咱們打不过啊！趕緊把麥種藏去更深的山洞，不能讓他們發現。往年他們就經常欺壓小部族，萬萬不能讓他們發現咱們的麥田。一旦他們強行闖入山谷，咱們辛苦留存的麥種根本藏不住。事態緊急，立刻召集全體族老、青壯頭領開議事會，統一應對對策，死守良種秘密，防備對方上門尋釁。我馬上分頭通知所有青壯回山洞集合，半刻都不耽誤。我現在就去調去派巡邏人手，山頂加派瞭望哨，一有動靜就吹樹皮哨。山谷入口設絆索，陡坡堆滾石，儲糧洞連夜封好，只留小口。我去把山洞存的石矛、石斧都搬出來，讓族人都磨鋒利，以防萬一。人少沒關係，守好地形，未必擋不住他們。能不能守住活命的希望，就看這一次的布置了。底線不能破。對外只交易手工石器，外來麥種、現代物資絕不外露，這是頭一條。整片麥田全部遷入山谷腹地，四周密植高灌木遮擋，杜絕外人站在山坡遠眺就能發現。劃定死交易邊界，護市僅限開闊山坳，任何外來部族敢踏過劍石一步，直接吹哨警戒。青壯分2班日夜巡邏山道，白班4人，夜班3人。發現大批陌生人，立刻吹哨，第一時間推落滾石封鎖山谷入口。儲糧山洞門口也得偽裝，堆上亂石和枯樹枝，看着像廢棄山洞，別讓外人一眼就看出藏了東西。4條規矩，所有人刻在心裡，對外統一說辭。部落只靠挖野快根，打獵過活，地裡種的都是低產野穀苗，後續護市嚴格執行，任何人不得破例。我們全部記牢，絕不洩露半點內情。年年大旱，播種絕收，種子撒下去連苗都出不齊，再熬下去，全家只能進山挖草根糊口。我現場完整演示一遍旱地保墒種植法，掌握了至少能提3成收成。老師講細實些，我們記下步驟，明年全村都照搬着耕種。出苗後澆水怎麼管？也跟普通田地一樣嗎？出苗後少澆水。旱季半月要澆次就行，澆多了反而扎根淺，不耐旱。你的實操經驗獨一無二，留在本地長期指導改造農田，農業站專門給你設崗，每月發補貼，還分住宿的屋子。多謝站長好意。我老家有放不下的族人，只能短期宣講，不能長留。這套整地拌種的完整筆記留給你們，照着做就行。
實在可惜，只能祝你後續各地宣講一切順利。有拿不準的問題，我們隨時通信請教。李教授新改良麦种研发完毕，產量比現有品種高出近30%，還更抗旱。巡迴宣講還有10幾天才能結束，我遲遲無法趕回基地兌換新麥種。部落的麥田剛整好，早一天種上，早一天穩當。而且平白無故預留這麼多種子，容易惹人疑心。再等等，反正族老盯着，麥田暫時不會出問題。這片山體土層太薄，存不住地下水，麥子長到半熟就乾枯死了，每年收成都微薄的可憐，連種子錢都賺不回來。改良分2步走，先深挖土層到半尺深，混入枯枝碎土臧厚砥礪，最後鋪地膜鎖住水汽，慢慢養個2、3年，地就肥了。枯枝爛葉埋土裡發酵，不會燒壞麥苗的根系嗎？我們之前試過爛樹葉，苗都黃了。枯枝要先堆半個月腐蝕透了再埋，不能直接埋鮮葉子。腐蝕後慢慢化作天然有機肥，搭配地膜鎖水，再貧瘠的旱地也能盛產。原來還有這講究，比書本上空鬆的理論實用100倍。今天我們一定全部吃透。那枯枝不夠怎麼辦？山上枯樹枝不多，授糞、爛野草都能混進去，一樣管用。就地取材就行，不用花錢。石器工坊穩定產出10修10犁，老石匠帶着2個徒弟趕工，一天能出5把，夠護士用。試驗田的塊根和麥子長勢也平穩，暫無意外。強悍部落的探子一直在山坳打探，還想順着小溪往山谷裡沒。幸虧巡邏隊攔回去了。宣講結束，我必須立刻回去加固防備，多種幾排灌木擋着才保險。還好現在山谷外圍灌木密，他們站在山坳看不見裡面。再等3天，等我講完這一站，抽空回去一趟，把儲糧洞再遮一遮。白天探子混在交易人群裡，假意換石器，四處打听山谷深處藏着什麼，還問怎麼天天有炊煙，是不是天天煮糧食吃？想順着小溪往裡闖，被我們攔回去了。所有人立刻加厚灌木屏障，山谷入口多插3排帶刺的藤條，10塊封堵儲糧山洞入口，外面堆上枯枝爛葉偽裝。所有人統一對外說辭，半個字不能錯。我連夜趕制一批食腐，分給巡邏的族人，真爆發衝突也能防身自保。3天能出12把。巡邏隊每人1把夠了。3日之後，我們全族径进駐山坳，壟斷全部石器交易，誰攔着就收拾誰。對方已經下最後通牒，3天後必有一場衝突。剛好3天時間，咱們把防禦都布置好，他們來了也討不到便宜。從今日起，石翅半價交換。不光如此，以後好的石翅得優先留給我們部落，還得准許我們隊伍進入山谷查看營地。石器可以等價交換，但外人嚴禁踏入部落領地。你要是執意鬧事，我們永久關閉護士，誰都別想再到石器。區區一個小部落也敢跟我們談條件，信不信我們直接踏平你們營地？我們全族開荒全靠改良石器，停市所有人都沒法活。我們全站阿穗這邊。對，你們強悍部落想壟斷，先問過我們所有部落答不答應？多部族聯手硬碰硬，我們吃虧。行。暫且按原價交易，但這事兒沒完，咱們走着瞧。多虧了你教的種植技巧，今年我們終於有收成盼頭了。這點乾菜是我自己曬的，不值錢，你務必收下，熬湯喝也補身子。心意我收下了，帶回部落分給山洞裡的族老補身體。李教授新型高產麥種全部完工了，我擁有優先兌換資格。還是矮乾抗倒覆的，比舊品種產量高30%，抗旱性也更強。等20天宣講全部結束，第一時間去基地兌換良種，帶回部落擴大麥田種植面積。先種10畝試驗田，效果好，明年全換。姑娘，你囤積這麼多種子，是要在家鄉大面積開荒嗎？你們那兒也都是旱地。偏遠山地荒地多，全是靠天吃飯的薄地，只有良種才能讓當地人活下去。本地昼夜溫差極大，白天曬得慌，夜裡又凍得厲害，普通麥子根本沒法完全成熟，每年都大幅減產，收的糧不夠全家吃半年。夜晚鋪乾草保溫，
就像給麥苗蓋層被子。播種採用淺土土，再搭配地膜，鎖住土壤裡的水汽和溫度。只覆薄薄一層土，嫩芽不會被烈日曬乾嗎？我們之前淺種，一出太陽就曬死了。淺層泥土加地膜是雙重防護，地膜鎖住熱氣和水汽，薄土壓住地膜不被風吹走，還能防曬，完美適配本地氣候。乾草就鋪1指厚，白天不用接。1指乾草，半指薄土，鋪地膜，我都記下來。明年全村統一按這個法子耕種，肯定能豐收。首領，你看，麥穗都壓完桿了，還有1月就能收割，我們再也不用靠啃樹皮果腹了。估摸着產量比野谷多3倍都不止。這是前幾天獵到的大野牛腿骨，最結實。我們想用這稀有獸骨換取更大尺寸的開荒石梨。我吩咐石匠加大石梨制作量，但每日交換射上限最多2把，防止大批量囤積。你們3天後來取，優先給你們做。從前全族啃樹皮度日，前年大旱還走了3個老人2個娃，誰能想到如今漫山都是麥田，這全靠阿穗你帶回來的活命麥種啊！以後会更好的，不光有麥子，以後還有雜糧、果子，人人都能吃飽。20天巡回宣講只剩最後一站，3天就能結束，再耽擱1天返程，4天就能回基地兌換李教授培育的增產麥種。回去先把新麥種種在山後那片旱地，試試產量和耐寒性。就是強悍部落那邊，雖然暫時老實了，但保不齊還會打主意。石器工坊的核心手藝絕對不能洩露。3、2、1，開機！農業局要剪成科普短片全網發，阿穗這下要成全市農技名人了。他本來就有真本事，實至名歸。5站全收官，按約定結算。30袋李教授改良高產麥種，加厚地膜、驅蟲藥粒各10件，全在倉庫備着。不能在面前收東西，撞見了說不清。長期往返2界，要多藏着點，不能露破绽。這麥種也太飽滿了，比咱們現在種的大1圈。這要是種成了，收成得多翻半成啊！山後這片向陽旱地單獨劃出來，專門種新麥種，選幾個心細的婦人專職看管，每天記生長週期、耐旱程度，1天報1次情況。明白。強悍部落的人又在山坳晃，一直往山谷這邊瞟，像是在瞅咱們的田地，但沒敢靠近，估計怕周邊部落聯合起來對付他們。不用理，盯緊就行，別讓他們摸進山谷小路。新麥種種的深半尺，底肥鋪足草木灰，出苗前別澆水，怕爛種。深半尺鋪草木灰，記住了。等第一批麥子收割，留雙倍麥種當種子，逐年擴種，爭取明年把山谷荒地全開完。阿穗姐，熱度破8萬了，比上次宣講還高。今天講20天下鄉碰到的山地難題，每一條都是農戶實打實踩過的坑。好多種植戶私信想上門實地學，咱們開個線下短期農技培訓班，你當助講，酬勞照舊全對農資。怕部落沒人管，就分2批開，每期5天，中間歇1天，能抽空回去一趟。分批開既不耽誤事兒，也能顧上部落，就這麼定。這架子真結實，分層放糧，再也不怕底下的受潮了。我算過了。等這次麥田豐收，存糧夠全族撐2年旱季，再也不用挖樹皮、啃草根充飢了。分好區就不容易亂，以後東西越來越多，都得規制清楚。是啊，哥去年想都不敢想，咱們能有這麼多家的。就按10天2期開，每期5天，明天就發報名通知。行，都聽你的。等培訓班結束，採購一批加固木棚的材料帶回去，給麥田遮雨，雨季就不怕麥穗爛了。浮土手腕要平，厚薄不均匀，出芽就不齊。難怪我之前種的出芽差，原來是手法錯了。老師，要是遇上連續大旱1-2個月，怎麼保麥苗？我們那兒去年旱了50天，苗全乾死了。教你們2套應急法：先壓土保濕，把表層乾土壓實鎖水汽，再打雀窩存雨。下雨時全存進坑裡，夠苗扛半個月，都是老輩傳下來的活命法子。快記快記，這可是救命的招！我撿了好多，都堆那邊了。不用除草劑，就是費點勁兒，但種出來的麥子乾淨，吃着放心。他們居然種了這麼大片糧，不是說只挖塊根嗎？誰在那兒？鬼鬼祟祟的！強悍部落越來越大膽了。我們也同意給他們換東西，沒想到還不收斂，都摸到山谷邊上了。別追，先把屏障加厚，沿着邊緣再多種3排灌木，藤蔓纏密點，連縫都別留。我今晚就帶人連夜種，明天就能擋嚴實。學員實操考核全過了，
張老板額外獎勵5袋早熟麥種，剛好能種山腳下那片薄地。不能總在一家買，長期大買同款材料容易引起商家注意，分3家店分批買比較穩妥。塑料膜这家买，木条去东头那家，麻绳再换一家。姑娘买這麼多木條是搭大棚啊？老家蓋棚子用。總算齊了，分3家買，沒人會疑心。有這棚子擋着，下暴雨也不怕打落麥穗了。按你給的圖紙打的，麥子收下來直接就地磨粉，不用扛去山外折騰。粗粉耐存，當日常口糧；細粉軟，留給祖老和孩子吃。磨的時候慢着點兒，別把腐皮混進去。記住了，慢碾，分粗細。你看這腳印兒，不是咱們的人，也不是強悍部落的，像是更遠地方來的，應該是下午摸過來的，直奔儲糧洞方向。不止一個人，至少3個，肯定是衝咱們的糧食來的。越來越多部落盯上咱們了。從今晚起，巡邏改成3班倒，不分晝夜守着山谷麥田和儲糧山洞，每班4個人，配10輔。你的山地實操經驗幫了大忙，咱們長期合作吧。我每年給你提供新改良麥種，你給我反饋真實種植數據和民間古法技巧。好，我那邊有大片山地試驗田，剛好試種新品種。除了麥種，還有耐貧瘠的果樹苗，你也可以帶回去試試。長遠來看，比種糧收益穩。那太好了，正想給家裡那邊添點果樹。密編糧筐，裝糧不灑漏，換2塊獸皮。今天生意太好了，10粒都快換光了。剛打的大野獸肉，給你們嘗嘗鮮。之前多有得罪，往後好好做買賣，不鬧了。首領客氣了，公平交易，大家都能活下去。聽說你們還有別的好東西，要是有富餘，也就石器做的好些，別的都是自己糊口的，剩不下。這野樹苗嬌得很，之前栽過幾回，沒幾顆活的。野生苗成活率低，得用現代育苗技巧才行。先遮陰，再配點腐殖土，應該能提不少成活率。真的？那太好了，以後就有果子吃了。这小盆子真能讓野果樹苗活下來。之前栽10顆，頂多活2顆。營養土保肥又保水，比直接栽野地裡成活率高2倍。以後真能結甜果子嗎？比山棗還甜。首領弄的肯定行。之前麥子不也成了嗎？每天早晚各澆1次水，正午搭草簾遮陰，記着別碰斷嫩枝。放心，我半步都不離開，肯定把苗看好。破千了！開播2小時破1000單，創紀錄了！照這勢頭，今天能賣3000單。你好，我是農業院校的老師，想和你探討下古法旱作和現代農學結合的思路。您客氣了，我就是會點山裡的土法子。你的方法實用性太強了，能不能來我們學校開一場公益講座，給學生們講講真實的山地種植？這我得想想，家裡那邊最近走不開。實不相瞞，我老家的麥子馬上要收割了，得盯着，抽不出好幾天時間。這樣啊，那我們把講座往後調，等你收完麥子再辦，時間你定。行，等收割完我聯繫您，具體時間再敲定。都磨鋒利了，割麥子快得很。收麥前能打好5架，夠全族同時磨粉，不用等。分4個收割小隊，從山谷最裡面往外割，割完直接運去曬場，別堆地裡。孩童專門撿掉的麥穗，一粒都不許浪費。放心，都安排妥當了，就等麥子熟。對了，你公益講座的路線我幫你查好了，坐大巴2個小時就到，當天能來回嗎？估計得2天，還有答疑環節。正好趁那時候買點東西帶回去。買什麼？密封塑料儲糧桶，帶蓋子的那種。家裡的陶罐容易受潮發霉，用這個裝細麥粉更好，防蟲又防潮。確實好用，我知道有家店批發便宜，到時候陪你去。這雨看着小不了，木棚能扛住嗎？加固好了，沒問題。
阿穗，麦穗一點事兒都沒有，完好無損。今年收成也太好了，這麥穗兒沉得墜手。活了大半輩子，從沒見過這麼好的麥子，咱們終於不用餓肚子了。慢着點兒，別摔了，糧食穩當最重要。高興，太高興了，腳下都發飄。講座2小時，答疑1小時，校方負責場地和宣傳，你不用操心別的。行，就按這個來。這是我們實驗室培育的耐貧瘠種子，講座結束後送給你，一共10份，可以回去試種。謝謝，我一定好好種。有了這個，細粉再也不怕發霉了。听說你們麥子大豐收了，我們部落存糧見底了，能不能勻點麥種給我們？3倍獸皮換。不行，麥種是我們的命根子，說什麼都不換。實在抱歉，麥種我們要留着擴種，沒有多餘的能換。你們要換石器、邊框都可以，麥種不行。真的一點都不行？不行。粗粉28大筐，細粉10大罐，留種的麥種單部放了3個隔間，夠明年擴種3倍面積。夠了，夠全族安穩過3年旱季了，再也不用啃樹皮了。分3類：儲備糧、播種糧、日常口糧。刻了3角的是種子，誰都不許動。安排2個人專門看管山洞，3天通風1次，撒草木灰防蟲。明白，我親自盯着。深播淺覆土，草木灰拌種，血窝給予，這些不是書本上的知識，是一輩輩山裡人用命試出來的活路。請問極端乾旱下保水最關鍵的一步是什麼？鎮壓表層土，把乾土壓實，鎖住地下水汽，比澆1次水管用得多。講得太好了，學生們收穫特別大。這是10份耐貧瘠雜糧種，你拿回去試種。我有個想法，想跟着你下鄉，去你的種植基地實地觀摩一下，看看真實的山地種植環境。實在不好意思，我那地方太偏了，路不好走，條件也苦，就不麻煩您跑一趟了。這樣啊，那太可惜了。一旦對方跟着去，穿越的秘密就徹底藏不住了。姑娘拿這麼多儲糧桶，是存糧是吧？這桶密封好，放3年都不潮。存點細糧。回去先把細粉裝桶，再給果苗施點肥，成活率肯定能再提一提。這東西真結實，比陶罐好用多了，再也不怕受潮發霉了。明天開闢一小塊試驗田，專門種這些雜糧，看看適不適合咱們山地。多種幾樣，就不怕哪樣絕收。好，我一早就去種地。不好了，強悍部落聯合了3個小部落，集結了幾十個青壯年，說3天後到山坳護市，逼咱們交出麥種，不然就斷絕所有石器交換。他們人那麼多，真打起來咱們吃虧啊！要不關了護市吧，別和外界來往了。慌什麼？關護市不行，咱們還得靠護市換草藥、獸皮，不能自斷後路。可他們人多勢眾，真鬧起來。我主動提前去山坳，和他們首領當面談，能談成就談，談不攏再說別的。不行，太危險了，他們要是扣住你怎麼辦？我心裡有數，今晚召集所有人，談判歸談判，防備不能鬆。巡邏布防重新規劃，山谷入口儲糧洞都加派人手，滾石絆索都備好，兩手準備，以防萬一。明白。把你们的麥種分一半出來，交出來，交出來！不然今天就砸了這裡，搶走所有石器。麥種是全族披星戴月開荒，一遍遍試種換來的活命根基，絕不可能分。那就別怪我們硬搶。但我可以給你們活路，擴大石器製作規模，每日加3倍交換量，還教你們改良石臼的打磨手法。你們自己開荒種野塊根，比搶糧管用1輩子。阿穗說的對，學手藝自己種才是長久法子，我們都信他。好，我們學手藝，麥種的事兒不提了。
表情再自然點，就跟平時種地一樣。焊条點播，一指深，覆薄土，出苗最快。上線才3個小時，播放量破10萬了，評論全是求教程的。全平台投放，今晚就推流量池。居然有这么多人需要。刃口要斜着打，角度錯了，鋤地就費力。老師傅，我這塊打對了嗎？每日就學2個時辰，學完就在山坳活動，不許往山谷深處走。麥田、儲糧洞，半步都不許靠近，聽懂了嗎？聽懂了。學會了手藝，我們自己也能開荒，再也不用餓肚子了。不行了，諮詢的人太多了，我一個人根本回不過來。人來了，以後他們倆幫你對接訂單。阿穗每天加開1小時答疑直播。俺家地全是白蘚，種啥死嘛。老師有辦法嗎？鹽鹼地的問題我記下來了，明天給大家找解決辦法。李教授研發出鹽鹼地專用麥種了，下周就能兌換。5袋有機微，3瓶中和劑，一共這個數，分3家買，沒人會注意，穩妥。多跑幾家，我不嫌麻煩。回去先試那片白甲地，要是成了，來年能多開10幾畝田。這地演得厲害，之前種野谷都活不了，麥子能行嗎？先試，改良土壤是慢功夫，種2年就好了。阿穗教我們手藝，我們幫點忙是應該的。孩子們在這兒麻煩你們了，這點瘦肉給大家補補。手藝教的實在，我們部落記這份情。首領客氣了。出了，真的出苗了！這鹽鹼地居然真長出麥子了！成了，改良法子有用。等這批苗穩住，來年就大面積改造。這片白鹼地，全給它種上麥子。這是今年最核心的成果，配着改良劑用，絕收的鹽鹼地也能溫產。明白了，回去我就試種。你之前說的古法壓鹼鋪秸稈隔層的法子很有意思，我打算結合數據寫篇論文，署你名字。不用不用，您專業，您寫就行，我就出點土辦法。都按你要的數備齊了。謝謝，這批種子可太有用了。以後護士按規矩來，大家都安心做買賣。多謝老師傅傳授手藝，回去我們就自己開荒，再也不搶糧了。回去好好練，別把手法練歪了。以前見面就打，現在能安安穩穩做買賣，真是想不到。全國山地農業發展峰會邀請我當民間農技代表上台分享，全國性的峰會，去了能見更多專家，拿更好的種子。有請民間農技代表阿穗分享山地旱作實操經驗。開荒、改鹽鹼、抗旱保苗，沒有捷徑，都是一輩輩人用腳踩、用手試出來的法子。請問您扎根山區多少年了？我們想深度報道您的農技故事，能不能帶我們去您的種植基地實地拍攝，讓更多農戶學到真東西？地方太偏，路不好走，就不麻煩大家了。今年把這片地改好，明年就能多收好多糧食。慢慢來，以後會越來越好。
都想要跟着我回家乡市实地拍摄，绝对不能让他们跟着去。第3波媒体了，个个都要实地跟拍，再硬推，迟早惹人疑心。我出面帮你们婉拒，就说你长期扎根深山，不便接受线下采访，只给之前下乡宣讲的旧视频素聊，够他们剪新聞用。多謝，實在是不方便露面。你安心搞技術就行，對外的事兒我們來擋。這法子真管用，存3年都不發霉不生蟲。麥粉夠吃2年，雜糧塊根也存滿了，果樹苗活了80%。徹底不用啃樹皮挖野果活命了，哥去年想都不敢想。安穩是安穩了，可總靠現代物資撐着，不是長久法子。以後慢慢少用外來的東西，咱們自己打石器、攢肥料、改土地，靠雙手攢下的本事才最穩當。你說的對，自己會的才是真的。這堆肥腐熟了，真能頂肥料，比挖的肥土還好使。腐熟了就是最好的有機肥，種出來的麥子壯，還不用往外換物資。以後這就是固定堆肥區，每個月翻2次，循環着用，地裡的養分就斷不了。收藏量破5萬了，好多偏遠山區的農戶說，終於有不用花錢買化肥的法子了。你這套古法種植內容太火了。我們整理成農技小冊子，免費發往全國山區村鎮。好啊，能幫到更多人就行。你在核對下實操步驟，要是有改良土壤的細節，也補充進去。你改完之後，不認字的老農聽一遍都能懂。本來就是給種地人看的，整那些文縐縐的沒用。改完了，剛好回去看看果苗移栽的情況。全活了，移過去1顆都沒死，明年就能長個子。多謝教手藝，我們回去就開荒，以後好好做買賣。今天叫大家來，想定個互助約定，旱季共享水源，蟲害互換經驗，誰都別藏私，大家一起活下去。我同意，錢搶來搶去都餓肚子，一起扛旱才是正道。我們都同意。印好了，明天就發往各地農業站，免費給農戶發。得帶點時刻刀回去，教他們刻簡單符號，把經驗記下來。這刀硬，刻石頭不費勁兒。這個是播種，這個是澆水，這個是收割。以後把農事節點刻在石壁上，一輩輩傳下去，就不會忘。自己沤的肥真管用。麥子長得一點不比以前差。刻深點兒，不然下雨沖沒了。你看，我刻對了嗎？全年你帶的銷量頂大半年業績，咱們長期獨家合作，改良麥種優先給你，酬勞要什麼物資你自己選。我不要太多兩種，就要這些。有遠近，靠自己才長久。額外送你一批改良果樹種子，算我個人支持。果樹種子20袋，堆肥工具10套，加厚篷布8卷，數都對得上。剛好夠擴建堆肥區，再把木棚加厚一層。你現在拿2種越來越少，全是工具建材，真打算讓你家鄉都全靠自己啊？靠別人給的，永遠不如自己會的穩。現在肥夠多了，所有地都能施上，再也不用省着用。聽說你們有時刻記事的法子，種地再也不會記錯時令。我們也想學，願意拿獸皮換，求阿穗姑娘應允。不用換，讓老石匠開個短期班，周邊部落都能派人來學，大家都會了，一起扛旱年。多謝，多謝阿穗姑娘。既然都學堆肥學時刻，不如咱們合建一個公共堆肥廠，枯枝腐果湊一塊用，省得各家各戶零散着弄。對，共享肥料。一起改薄地，大家都能多打糧。好，就這麼定。老師講的太實用了，今晚又學到了。這大姐講的真好啊！在線穩定8000多人，
已经成了農戶固定的夜校了。盐鹼地先鋪秸稈隔層，再撒有機肥，種2年就能緩過來。大家別着急，慢慢來。我需要回部落一趟。按石刻上的石林管，麥子長得勻得很，一點病虫都沒有。估摸着第2季收成比第1季還多。會記事了，就不會亂了時令。這大半年，山林裡連一次搶糧衝突都沒了，各家都忙着開荒種糧，沒人願意打架了。既然大家都想學，不如建個公共學堂，把手藝集中傳下去。去通知各部落首領，3日後到這裡議事，商議共建山林公共種植學堂的事。種植學堂，首領你要開課了，不愧是我們首領，就是厲害。我同意，石料我們部落包了，木材我們出，人手也派。我们出粮食，我们派学徒。学堂建在山坳開闊地，我主講種植，老石匠教士氣打磨，全免費，誰來學都行。手藝傳出去，大家都能開荒活命。值，1年收2季，土地產出直接翻倍，優先給你15袋，回去試種。太好了，剛好能當學堂的試驗種。有什麼種植數據，記得反饋給我。省級農業電視台要拍農技專題紀錄片，全程跟着你下鄉拍實操，還可以幫你宣傳你家鄉。上星播出。拍紀錄片曝光太多，萬一跟着我深入老家，穿越的事就藏不住了。拍可以，但只拍現代下鄉宣講的片段，我老家那邊路太偏，不方便拍攝。行，我去跟電視台溝通，就拍下鄉實操的部分。太真實了，比擺拍的效果好100倍，農戶一看就會。還好沒露馬腳。這麼多部落一起幹活，哥以前想都不敢想。種子共享，經驗也共享，以後誰有好品種都能拿來換。好，每月開3期課，每期5天，周邊部落隨時能派人來學，全免費。這麼大的學堂，能教好多後生。是啊，這都是首領的功勞，沒有首領，我們是不會有這樣的日子的。明天就開試驗田，就用這2季成熟的麥種當核心作物，學好了，大家都能1年收2季。2季麥水肥要跟上，頭季收完立刻追肥，2季才能壯。頭季收，追肥，2季播，記住了。全年你帶的銷量翻了1倍，獎勵隨便挑，設備、良種、建材都行。有遠見，授人以漁才是長久的。額外再送你1批改良果樹種，算我捐給學堂的。線上粉絲破100萬了，好多農戶說跟着你學古法種植，今年都穩定收糧了。明年咱們幹票大的，開全國巡迴農技公益課堂，你當主講，覆蓋20個乾旱山區縣城，讓更多人學會真本事。 20個縣，曝光面太廣了，可能幫到更多農戶。 20個縣分4批走，1批5個縣，剛好跑完。單次不能超10天，我得留時間回部落打理學堂和麥田，走太久要出亂子。知道你放心不下老家，拆成6批，1批3、4個縣，8、9天收尾，中間歇2天給你返程。就這麼定。這是我們打獵斬的授糞，肥力足，拿去堆肥改土。我們部落採的野生塊根子，耐旱耐貧瘠，放試驗田裡種種看。就該這樣，互相搭把手，比單打獨鬥活得穩。阿穗老師，我們能不能學修簡易雲水渠？天天挑水澆地，太費力氣，耽誤開荒。好主意，雲水修渠省人力，騰出來的功夫能多開10幾畝荒店。姑娘買這麼多開溝用具，是老家修農田水利啊？山裡修小水渠用。防鏽劑混進熟土裡，看不出外來痕跡，剛好能用在渠底。哈哈哈，這渠修通了，以後調水的功夫都能省下來開荒。渠底鋪一層拌了防鏽劑的熟土，水滲得少，大半都能流進田裡。爆了！公益課預繞剛發，報名通道擠炸了。加場次，場地擴大1倍，再加2場。字要大，步驟要簡，不認字的聽一遍也能懂。
老师慢點兒，我錄下來，回去給全村人看。開溝順坡走，水才流得勻。半種半草木灰，防蟲又壯苗。我們自發組了管護隊，3天清一次淤，保證水接通暢。真的，1年收2季，產量比單季多60%。对啊，這在以前想都不敢想。明年把渠修到我們部落的荒地，人力我們全出。對，連同所有坡地，全都澆上水，能多開幾十畝田。好，明年就擴建。南線坡陡，我們部落負責修，保證開春通水。統一坡度，統一防滲做法，修完互相查驗，保證能用10年。明年我們還像這樣幹。只要大家團結一心，一定會越過越好。新品優先給你，價格算最低，額外送一批手動脫力工具模具，石匠照着就能仿製。這個太實用了，脫力能省好多人力。論文發表了，業內評價很高。明年有個國家級山地農業改良項目，想邀你一起去西北荒漠山甸搞種植研究。國家級項目，我能行嗎？剛來時，只想着換幾袋麥種救部落，沒想到能走到今天。生日快樂了！這模子紋路好，照着打石墨，脫力速度能快3倍。太好了，以後也不用愁沒東西吃了。是啊，大家和樂融融的，在以前哪裡敢這樣想？這都是阿穗首領的功勞，多虧了他呀。剛穿越來時，族人啃樹皮、挖草根，一場旱就熬不住。現在有2種，有溝渠，有學堂，整片山林都不用再餓肚子。國家級項目要去，幫更多靠天吃飯的人。部落學堂也要守着，帶着整片山林靠自己的手藝，穩穩當當的活下去。兩邊都要顧，兩邊都要做好。